Hello， 大家好，我是林。那我们今天就来讲一拳超人英雄之路了，好不好？那今天来录点比较特别的东西哦，来看一下囤积癖泽平这边，我们的背包又囤了哪一些东西哦？应该蛮多东西的，你看我这边全部基本上都没开，这边是不是应该要开一开啊？哈哈，这里面的话基本上100个这边的这个碎片啊，应该是可以全部灌在我们这个。灌在我们这个机械角色身上，或是灌在我们这个魔术侠身上，你看超多的。然后这边还有96的哦，这个是随机啊，自选跟随机箱啊，随机箱我们先开好了。那边就有非常多角色的这个碎片，这个是随机箱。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打开可以获得就是突破限制器的这个突破的这个碎片。然后这边也有这个限制突破角色碎片，然后你可以选择你要用的那些角色。那目前来说的话呢，是不是可以先把龙卷先弄好啊？看一下龙卷现在缺多少好了。龙卷是不是可以加10啦？龙卷这个突破器目前是加9，还要700。700这边的话，目前来说我看一下啊，这边是有100嘛？100如果全部用龙卷的话，还剩600。然后这边20的话，也可以用龙卷，所以是120。然后这个是上一次的这个成年币的东西。然后这边30可以用在这个二郎跟那个一些小喽啰身上。然后60的这边的话呢，是可以用在僵尸男身上。僵尸男跟我们这边的这个机械的这个 G4 机神。然后25这边是僵尸男跟这个。跟我们这个诸神，哎呀，还有我们这边的这个二郎可以换啊，但他是直接换，就是我们225的这个碎片，他不是换角色。然后30的话是可以从这里面选一个这样子，就是可以选这些角色。然后这个是全能的角色，那看起来应该是要选什么呢？这个也可以用龙卷，对不对？对，这个也可以用龙卷，所以这边30的话60，这样龙卷就有60，那么160几的这个碎片吧。然后这边在龙卷，所以是260几啊、哦。那龙卷已经快过半了。然后这边的话27，能够选择就是这边的角色的这个突破，那应该就是给这个二郎吧。对，给这个二郎。然后这个是谁的？哦，这个是那个是我们那个哥是什么死亡格林，对不对？忘记他叫什么名字了。然后这边的话是普通角色全部碎片，又有这个二郎跟这个诸神。应该换诸神或是换二郎都可以，然后这个是随机选一只角色，然后这边的话基本上没什么特别想选的，格罗里巴斯吧，之后应该用格罗里巴斯，然后这边是240个这个全能碎片，那最多是可以换到豪杰的哦，然后这个是我们的这个自选英雄枪，这应该也是格罗里巴斯，然后这边的话是普通的这个角色碎片哦，那这个的话应该看要用疫苗人还是犬圈侠吧。不过听说这只犬圈侠不是大家所说的那只很强的那个 T1 的这个犬圈侠哦。好，再来这个英雄碎片自选宝箱，这也是自选碎片的，这个就还好。然后这两个的话可以选择那个疫苗人或是犬圈侠或是波洛斯。然后这88个啊又有了，你看这边的话88个又可以用龙卷了，所以是不是应该可以直接把龙卷弄到一个爆炸啊？然后这边是那个自选的那个升级券，然后再来是这个选择角色的这个箱子，然后这个都可以开了，这个是选择资源的，你看留了一堆莫名其妙的东西都没开，然后再来是这个自选传说闪卡卡包，所以它里面可以有一个闪卡的卡包，你选一下龙卷的好了，使用，哦。这边就有一个新的卡包，然后就可以去那个卡牌那边做一波升级了这样子。然后这是三只角色，然后这边随便支援，然后这边的话也是一个随便支援，看大家要拿哪一个。然后这也是随便支援，超多的，然后一大堆钻石，这好像每天都会拿到很多啊，各位。然后这可以选择一个，看你要升天赋还是升什么。我们应该有一些角色还没有让他们就是天赋升级起来，然后这些都是装备，这装备说真的我也不知道干嘛哎。大家那个装备会拿来干嘛吗？也可以在下面跟泽平分享一下哦。好，那现在看起来的话，目前就是这些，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那个该使用的这些额外资源，每天都弄一下。然后这边的话是那个获得那个超能角色或是什么角色的东西啊，可以。然后180张的这个蓝卷，然后黄卷，然后这边有一大堆这个格林啊，死亡加特林啊的碎片，然后还有我们这边的五机，再就是我们机神。目前来说，感觉我应该会比较想要练机神吧，
因为机神的它的效果还不错哇。然后这边一大堆这个碎片可以开，开，哇，直接抽到原子武士啦，各位，哼，直接抽到原子武士啦，明天再秀一下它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一次没有就是那个特别去弄它，然后这边有超多这个小小的这个罗罗碎片，超多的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哼，每天都在那边一直囤积，哇，这边存了一大堆莫名其妙的东西啊。然后你看这边还有60个这个龙卷的这个突破碎片，然后这边开卡包，开卡包，哇，僵尸男这个还开到一个新的红色卡包，厉害了吧这个，开卡包，紫色的，可以，这边有一大堆这个卡，待会就可以去把它们全部打开了，开包开包，可以耶。然后再来这是什么，这个是灾害入侵 B 宝箱，可以拿到那个卡片的碎片，这些都是，这些都是卡片的碎片，然后这个也是卡片卡片卡片。好，那目前来说的话，大概能够开的这个垃圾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吧，然后后面还有这个晶片的这个部分。那先来看一下龙卷好了，我们看一下龙卷能不能就是再把它往上贴高。因为晶片的问题的话应该就还好，这个它的这个天赋已经满了，然后精神殿堂这边的话就缺这个嘛，然后机械核心它也满了，限制器突破吧，这个60，然后要再看一下该如何能够让它有更多。你看这边都可以换，所以总共是220，总共是300，这边可以换300给这个龙卷，300再加上60的话360，那基本上还差就是两倍的量，所以还没办法把它用到假死啊，比较可惜一点点。那我们来看一下二郎部分的话咧，二郎的话天赋可以再升了，好升，然后就没有然后了。然后限制器突破这边的话来看一下，它这边可以换了，但是只有27个，也是蛮少的。不过二郎的话基本上要加时才会非常非常强，因为它会有那个什么不灭的一个效果，不会被打死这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是波罗斯，或者是限制器的话呢，这边没有道具可以使用，尴尬了哦。好，那目前来说感觉起来我们这边虽然就是存了一大堆囤积的东西啊，但是感觉应该是没有办法就是太好的去把一只角色再拉起来之类的，我们这边还是蛮需要一些就是那个资源可以去拉的，比如说像天赋那些的，尤其是我们最缺的就是那个突破器了哦，突破器真的是只能慢慢换了。像我现在基本上的话我都还是有在把那个把我们的就是那个龙卷那个地方的东西给它好好换一下，就是那个碎片。我每天基本上都还是会去这个百货公司里面啊，这个百货公司里面有一个就是龙卷区，有没有？这边我都会去那个那边把那个龙卷的那个突破的这个有没有给它换起来？有没有换十个我也爽，然后就继续努力换这样，然后让它就是变更高这样子。啊，我之前有一次是在里面有看到那个、欸，有看到那个大囧眼的那个角色，但现在都看不到了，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是刻不是刻意要隐瞒那只角色，可能还那只角色还没出，然后之前不小心被我瞄到了这样子，太好笑了。好，然后这边 18K 这是什么？这是角色币啊，你这 18K 可以直接在这边买一个角色这样子，然后或是买这个核心能源啊，你就可以就是来让自己的东西升阶这样子啊。好，那看起来目前来说就是这个样子啦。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其实有一大堆资源是可以升级的，不过这边现在基本上每天都是当每日在解啊，就没有就是很拼的，就是去把什么东西弄起来，因为发现就是再拼也没有那些人强，就还好了。就慢慢玩就可以了，欣赏每一个角色的这个战斗跟姿态跟之类的东西。好，我们现在应该有一大堆这种东西可以合上去，但千万也不要小看这些，就是那个小喽啰他们基本上给可吃上去的话，也是可以帮我们做蛮多一些事情的，所以大家不用紧张。我们这边一大堆这个名单都超过，我到底抽了几只啊？我的天哪、啊！超级无敌多只哎、欸，完蛋了吧这个，这应该用超久的。好，没关系，那我这个试一下，我再把它弄起来好了哦。这个再把它弄起来。那大家玩游戏的时候会不会跟哲平一样呢？都是有这种囤积癖呢？也可以跟哲平分享一下、哦，因为我自己个人就是很不喜欢那个啦，很不喜欢就是再怎么说，就是很不喜欢
练一些就是那个就是过渡期的角色，我要嘛就是直接弄好弄到满，我也不会想要就是有什么过渡期什么之类的。我就是现在练好这些角色，如果他能够陪我一辈子就好了，我不想再把他换掉之类的。那换掉对我来说是件很痛苦的事情，这样子。好，那今天的话主要来说跟大家介绍一下泽平这边的这个仓库啊，就是我一直以来囤积的东西啦啊。好，那大家如何解决我们这些背包的这些东西呢？如果你们有更好的想法的话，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给大家知道咯。那我是前辈再见咯，大家拜拜咯。